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大儿。今天我们要来试吃六种超商超人气的隐藏版美食。第一个要吃什么？我们先把冰的解决掉好了，好啊、把它融化。这个是草莓巧克力瓦吉冰棒，真的很好吃哦。它瓦吉是在中间，这样 QQ 的，那它就跟那种瓦吉冰淇淋的概念很像吧？那它的概念是瓦吉的皮包冰淇淋在里面，相反了。哇哦！我把它打开喽，产地冲绳县，包装正面都是日文。嗯，蛮香的，哎，超香的，快点！好少女哦，它草莓味好重哦。好，我吃了。我闻到，哇，这好顺哦！有马吉吗？有马吉吗？我能吃到马吉的。马吉在哪边？你看，哦，好冰啊！哈哈哈哈哈！马吉在哪里？嗯呢？在中间。我要咬吗？不要。你不要咬。我突然觉得你咬过，我要咬就是恶心。哪里恶啊？哎，马吉很软哎，好冰。太冰了，我觉得蛮好的，少女的味道。然后我觉得不会太甜啦。嗯，它抹吉酱刚好啊，因为它如果太 Q 的话，有没有想过敏感性牙齿的感受？我就已经很敏感了，还要然后咬它，它这样刚好，因为它的抹吉的软硬度是不一定要咬它，你可以用上下颚抿它，然后它就可以化掉那种感觉，好吃哎、欸，我喜欢，再给我哈，帮我咬了。第二个抹茶红豆大福。也是一个有抹吉的东西，真的好酷！使用日本百年老铺达利抹茶，它好，它长得就很像我刚刚讲的那种抹吉冰淇淋，该不会就是抹吉冰淇淋本人吧？它是啊，哦，我超喜欢吃这个的，可爱，只有我喜欢它。它里面还有附一个这个小叉叉啊，它抹茶整个喷出来嘞，嗯，好厉害的感觉哦。啊，可是我刚刚没有拿去比，对，它是放在室温太久，所以它其实有点融化。那我要吃，吃吧，嗯。嗯，哎、欸，好吃哎，那抹茶好香哦、喔。那不是红豆吗？嗯嗯，没有，怎么这样？哦，我吃到了啦，可是比酥酥辣的，好好吃哦、喔。红豆便宜扁担我的，你在大听吗？很好吃。哇塞，它抹茶味也太浓了。对啊，抹茶。它明明就还蛮大一坨的红豆泥，你干嘛这样污蔑它？可能偏一点吧，偏左。它很搭，而且我在网络上面看到大福，我本来以为它就只是个单纯大福，因为其实我没有很爱大福这个东西，可能是抹茶冰淇淋 only。推，这个大推配日本的那个柚味嘛，少女的下午茶。我们下一个要吃什么？吃点咸的好了，面包。它是咸的吗？它是咸的啊，蛋黄奶油面包哎、欸，干嘛想吃啊？那我今天我家狗那么强健康。想吃吗？好香啊、喔！我用嘴巴都是抹茶的味道、欸。为了公平起见，我喝一口奶茶。By the way， 我很爱喝这个，喝乌龙奶茶有 sense。有差异。有差啊！我要吃喽。它这个应该是要咬到这个黄黄的吧？嗯、对对对，它应该是有馅吧？我还没有吃到馅，表层这个蛋黄蛮香的，就很像我们在吃那种月饼里面的咸蛋黄一样。哦。但它面包有一点点干。哈哈哈！它没有馅哎、欸。真失望哎、欸，我以为会什么东西爆出来。可是是好吃的吗？有点普通。嗯，比我想象中的更像你说的那种咸蛋黄。我本来以为里面会有什么 cream cheese 之类的东西。没有那么高级。配搭配一件饮料39元哦、喔，以25块来说，它表现也算优秀的。下一个，我想要吃这个。好啊。因为我已经对它有兴趣很久了。海盐地瓜条，而且它上面是康番薯做的那个海盐地瓜条，到底是咸的还是甜的？咸的啦，咸的吗？海盐哎、欸，可是地瓜条哎、欸，咸咸甜甜吧。这是台湾的台农57号棕黄色外皮，好，我们来吃它了，来吧。这我这是最期待的一个，全部里面我最期待的就是这个。OK， 来吃你了，还蛮脆的，嗯，它有点硬，可以啊，可以接受。但它是咸的还是甜的，我还是没有感觉出来。没什么海盐哎、欸，为什么这样？它是咸的还是甜的、啊？好像偏甜，怎么会这样啊？好硬哦、喔！吃起来像日本的那个薯条，之前有很夯日本的一种那种烘干的薯条，那个口感比那再硬一点点。越吃越刷薯的感觉，它有个浓的地瓜香，我也不想停下来。我觉得是因为地瓜的味道偏重，所以会觉得它是甜的。海盐就沾到的时候有那个存在感，接下去就都没化掉。这个推吃了几条，其实我也不知道，它就剩这样，有点少。这一包是35块，它现在特价2包49。两包49的话，我就觉得它 OK 的。下一个好难选哦，一个咸的，一个甜的。我对紫米椰香比较吃，用台湾哦椰香紫米来 ，OK 喽。
这我超期待的，因为网友在上面是说它可以吃到很多种口感，它这个价钱还36块，完全吃得到，它里面有什么芋头啊、红豆啊、紫米啊，我来试试看它是不是真的如网友们所说的这么厉害。我以往吃这种东西，我吃到最后都会觉得好腻，太甜了，有点难开，我很怕你喷出来。怎么那么难开啊？太紧了，这样合法？好，算了，拿来，我要做一件完美主义者的崩溃的事情。出来吧。我只是想要吃一个椰香紫米啊！拆炸药，好烂！你不要再出来了。你说要吃这碗椰香紫米的话，你可能要先准备好刀片，要不然就像我一样崩溃哦。我要吃它了！哇塞，啊，量好多哦，超多！你看我刚刚这样子，天哪，一挖 ，Oh my god， 这 CP 值应该很高，我来试试看。椰浆的香味很重，光它这个价位它就赢。某个夜市买差不多一碗都要50-60块，它芋头没什么味道，口感还不错啦。嗯，晚上宵夜肚子有点小饿，然后上班心力交瘁，想要吃点甜的，所以小碗刚好。我觉得我是可以把整碗吃掉的。它不是会那种太甜腻，我觉得它甜度是刚好。天哪，好吃哎！这个推好吃、啊、，CP 值很高，跟那间有名的叉婆婆比起来差不多，但是价钱是一半。那你吃这个？而且我们现在是吃冷的，不知道他吃热的会怎么样。但我觉得冷的会比较好吃、啊。我也觉得冷的应该比较好吃。OK， 这个推小七的最后一个，这其实我真的吃过哎，蛮不解为什么他会在名单里面。牛奥良风味鸡翅，这不是一个很常见的东西吗？而且我本身就很喜欢这种风味的鸡翅，所以不管怎么喂我都觉得好吃。这种微波包我也很常买。某一次看我们班的同学买这个微波包，我就问他多少钱，然后价钱之后我下翻。三件还比较便宜吗？三件70-85，忘记了，反正我就觉得这个是去小七一定要去。你看，我觉得你开东西都好可怕，我就是完美主义者，看到我开食物都会生气的那种。它好酱 ，Oh my god！ 我最喜欢这种很多酱，它超酱的。它的香味是对的，很安全的一个食物，30，超便宜，买，这味道跟那种美式餐厅的那种下酒菜差不了多少。哦，干嘛？想吃啊？不行，好像这里面有几只，你拿了一只，我拿一只，然后这边还有三只，三只而已，比较便宜了。嗯，它让一个十块，跟夜市卖那种炭烤的一样。我觉得这里夜市卖好吃。好了，很失控，太辣了，你不能吃辣。喜欢我们的影片的话，要帮我们按订阅跟分享哦。谢谢你们哦，谢谢你们，锁定我们哦，拜拜。好吃吗？